表象的传感石看起来小小一颗，如果透过等效300 mini 拍到的细节哪里呢？看一下吧。这是我们一般看到的街景，如果使用等效300拍出来会怎样呢？What's up, guys？ 各位有没有听过折返镜头呢？其实啊，很多探索星空的超级望远镜呢，都是使用折返镜头这个结构，它可以免去帆布透镜所带来的沉重体积，同时可以进一步满足我们对于超望远焦距的要求。很多2000、3000甚至以上的，都是跟这颗200折返镜头类似的结构。Right， 我们现在就来开箱卡瑟这颗新的折返镜头。折返镜头呢，一般给人家的印象就是非常的轻便，同时呢，它又有非常不同的成像方式。那一般传统的折返镜头呢，都是以长焦距来做出发点，来发挥长焦距，也可以用小体积来呈现。可是呢，如果用比较短的焦距的话，是不是可以用更小体积呢？这次呢，卡瑟将200这个焦距也用折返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造就了一款非常独特的产品。这款产品有多特别呢？我们一起来开箱看看吧。首先呢，它的盒装呢，拿起来就相当的扎实沉稳。这颗是200 mini f 5.6的折返镜头，滤镜尺寸呢是67 mini， 后面呢贴着它的防伪标签，验明正身 E 卡口啊，或者是富士 X 卡口，连中片幅的 GFX 卡口也能提供哦。这款呢是富士 X 卡口，首先看到的是说明书、保修卡以及简单的注意事项的小册子，提醒我们如果使用手动对焦的时候有什么样的辅助措施，以及记得将无镜头快门开启的功能打开。这边提到一些折返镜头的注意事项，在 menu 中呢，必须要将未正确安装镜头啊，或者是无镜头开启快门这些把它开启哦。另外呢，必须要手动输入焦段来增强它的防抖的合适性，可以适时的开启相机的峰值对焦等辅助对焦手段，来提高对焦的成功率。设定资讯呢相当详细，相当贴心。折返镜头呢，它利用了光线折返的原理，使光线啊通过第一组镜片后，经过2次反射，达到 CMOS 焦外的高光点，在画面中呈现一个一个小圆圈，形成美丽的环状散景。会在背景中呈现甜甜圈的形状哦，而且一般来讲，折返镜头的色散控制呢都是会比较好的。看起来它的 MTF 曲线图呢也相当漂亮哦。最近对焦距离从2米到无限远，它的镀膜技术呢写到了使用纳米超高反射介质多层减反光真透膜，听起来是不是相当酷呢 ？Right， 先来开箱咯。噔噔，很特别，居然附赠了一个镜头皮套，方便我们外出时可以将它用这个皮套保护后放进包包内，质感触感呢也相当不错。拿出本体吧，真是出乎意料的轻便呢。其实整体拿起来手感呢非常好，非常的轻。想不到竟然这是一颗200 mini 的镜头，传动对焦环的手感呢非常丝滑，而且阻尼感非常的好。Reflex 200 mini， 哇哦，这很特别呢。可以看到中间的反射镜相当深邃，看一下镜尾吧，非常冷冽的金属手感。拿在手上第一眼看它造型相当典雅，而触感呢也相当的细腻而扎实，镀铬闪亮的感觉，看起来也是赏心悦目的。直接看镜片的时候，你会发现中间的反射镜组好像悬浮在空中一样，有一种无重力的感觉，超级特别的呢。手感重量，第一眼的感觉有过关哦。我们现在马上把它 mount 到 Fujifilm X-T3 来感受一下吧。镜身上面的对焦尺的资讯呢也相当易读，拿在手上它的 balance 其实相当好。X-T3 呢我加了一个手把，所以它的重心是相当稳定。不过它最近对焦2公尺，必须要到户外把距离拉长，才能发挥它望远轻便的优势。其实它对焦起来相当容易，它的镜头重心不太会改变，它阻尼其实是相当舒适的。Nice， 质感很好之外呢，我们在包装中可以发现它还附赠了一个很有用的 accessory， 就是一个非常可爱的遮光罩。金属质感遮光罩非常小巧，装上去感觉也相当低调，并不觉得有特别突兀或者是夸大的效果。遮光罩也可以继续把它盖上去，推荐大家把遮光罩也常驻在镜身上面吧，这样也可以避免手指的误触啊，用起来会更安心哦。Such a beauty。接下来我们就来实拍看看吧。早上神农街其实还相当的静谧，不像晚上有如户外夜店那样的喧闹。而这样子更可以感受到这条老街在那与时俱进中依然保有了历史氛围。
回到新界故乡呢，也不免俗要来神农街走走踏踏，顺便在相对静谧的环境下，用长焦镜翻翻看这条街道的样子吧。似乎每一次半年这样经过来访步行，愈发觉得似乎每一栋都更加的焕发新生，从而创造出很多精致细腻的质感，有那么一点古老陈旧的框架下重新填入新的血肉的感觉。很难想象以前这都只是破败的一条陈旧的小路呢。而在这边随意步行的感受呢，就是你忍不住想要抬头看一看那些充满历史痕迹的一点木造建筑的残留物，可是呢，又会想要低头看看是不是有新的美感的设计在其中，而带来的某一些商业运营的方式所结合而成的惊奇。当然，在老街四处闲晃的时候，拿起这个等效300的镜头，它虽然是200mm f5.6，但是在 IPS-C 上呢，它是乘上1.5倍，达到300进行这样的老街随处街拍。如果不是很有经验，难以还原得开。这边呢，提供几点建议，就是你对于你喜欢的、想要拍摄的目标物呢，至少要保持20到30公尺的距离来进行观察、移动、构图，能够很好的将你的意念把它捕捉下来。如果在10公尺内想要拍摄，通常都只会变成大特写，因为呢，在使用富士相机的上，必须要善用 DR 来扩展它的动态，即便是遇到非常大光比，也不用担心损失了亮面的细节。对于长焦摄影来讲，相对而言是相当重要的。此外呢，这个镜头相当锐利，在对焦的时候可以比较轻松的对准比较高反差的区域呢，来进行放大对焦。一般来讲，它的对焦的成效呢会相当的准确哦。另外呢，我们必须要注意到色调上，它反差也相当高，对比呢也相当漂亮。因此，在呈现上，我们可以在shadow 的部分呢稍微简单一点点，让它更加的柔和一些。色调上，在老街当然首选的色调是 CC。另外，如果想要呈现出一种柔和但是高饱和的话，有时候可以选择 Vivia 来令人感受到色彩的冲击力。适时的换一个要大量移动，来寻找适合构图点的镜头，也是相当有乐趣哦。虽然说以这样的折板镜头已经非常轻便小巧，体力负担呢也非常轻，因为它基本上看起来比较大。可是它其实重量非常轻。这种长焦镜头最明显的问题就是你要怎么样端得稳。这边呢就要回到我们摄影课第1节课拿稳相机的方式了。就是当你拿稳相机的时候，你首先要做的就是将你的腋下夹紧，夹紧之后呢，你的手跟你的身体非常靠近，就是几乎连接在一起，提供稳定度。当你的双臂往腋下夹紧之后，你的稳定度呢就明显提升了。再来呢就是使用你的 EVF 呢抵住你的眼窝或者是眉毛部分，这样子一来呢，你就有很基础的3个点来 hold 住你的相机，获得相对稳定的拍摄姿态哦。此外呢，如果你想要直拍的时候，会发现当你这样直拍的时候，稳定度呢会降低不少。那怎么做呢？换个方向，我们夹住我们的腋下之后，一样对准我们的拍摄物，使用 EVF， 就可以获得一个相对轻松，可是又减少晃动的姿态。有纵深美感的街景，也不一定要拍摄远景，可以将焦点呢靠近自己一点点，来让画面产生非常美丽漂亮的圆圈圈虚化哦。只要能够掌握如何轻松的持握，并且稳定的拿好相机，长焦镜也可以成为轻松拍摄的选择之一。同时利用相机好用方便的放大对焦，基本上就可以排除对焦不准的状况。当然，还是越多练习的话，会愈发的熟练的。如果对于对焦不是那么有自信的话，现在相机的各种辅助工具，比如说峰值啊、放大对焦，都还是有一定的用处。不过我还是比较坚持使用放大对焦，因为可能以前对于在暗房放大底片的时候呢，会使用放大镜呢去对焦那种习惯一样，我会习惯在手动对焦的时候能够仔细的放大。在 X-T3 这样没有防手震的机身上，用放大对焦呢，的确是蛮费眼力的，因为有一些长焦距所带来的微震嘛。可是呢，只要习惯之后，我只要轻轻放大就可以快速找到焦点。
当然，如果你的观景窗的解析度足够高，可以想象的是，未来新的 EVF 所搭载的超高解像度的观景窗，是不是可以不用放大就可以轻松对焦呢？这点我是相当期待的。如果使用一些老机种，比如说像 X-T1，它的 EVF 它解像度没有那么高，可是它在合焦处呢，会有一点点闪烁磨砂的感觉，来确认它是否合焦。这也是相当有用的哦。准确合焦之后所带来的锐利成像呢，有时候也让我觉得欣喜不已呢。因为它的画质呢，确实比想象中的好上不少。这也是现代科技照镜工艺进步使然，不像以往想象中的手动老镜会带来很多充满缺陷、别具风味的影像质感。而这一款妥妥的是手动现代镜，它的锐利成像呢，有时候会让你大吃一惊哦。看到现在的画面呢，是本校全幅35的画面所呈现出来的宽度。看到在这样的情况下呢，我们的前、中、后这3个景别的顺序呢是非常立眼的，而且就有点空间感，那背景是飞远的。可是呢，如果使用比较长焦镜头的话，又是这种感觉了。我会看到长焦镜头呈现出来的景深呢，它的画面虽然说背景是模糊的，可是却有一个很强的压缩感。压缩感指的是前景、中景跟远景，它们是几乎叠在一起的那种感觉。特别是越长焦的越明显。这颗 CAS 的 Reflex 这款镜头，它的长焦段有特殊感觉，非常强的压缩感。现在来到了垦丁船帆行，看看这边南国的色彩。如果这样远方非常细腻的动作场景，是不是可以透过一些不同器材记录下来呢？这边是脚下的船帆石，看起来很少一颗。如果透过等效300 mm 拍到的细节会是哪里呢？看一下吧。而观赏船帆时，除了从近处看之外，从高处往下看呢，也是可以看到非常别致而又具有纵深感的美景呢。但在面对强光下的这种镜面反射呢，会有一个半圆形的耀光出现。但是如果不要是直接对着，比如说非常强烈的光线直接拍摄的话，是不容易察觉有这样镜面反射的半圆形耀光出现哦。这对焦手感上呢，可以说十分的丝滑，它的重量感跟它的重心搭配，其实远比一般使用传统透镜结构的老镜要来的轻便，转起来来轻松许多。像这样使用手动对焦的时候呢，我习惯使用一只眼睛对焦，另外一只眼睛呢能够开放性的观察四周的环境变化，同时呢可以更好的找到需要对焦的位置以及构图点，非常有乐趣呢。像这种比较短焦距的折返镜头，意外的让人十分欣喜。艺术啊，就是要不断的求新求变，而摄影作为艺术的一个类别，自然也不例外。我们可以从更新的类别发想、更新的创意表现，甚至更新的器材，不断的为摄影艺术呢注入源源不绝的活水。而在当代艺术中，形式成为内容的当下，是不是像这样的新的不同的视觉刺激，也能够很好带来给我们的新的启发呢？如果你对手动对焦不是很排斥的话，同时呢，对于轻小体积啊，以及非常有味道、非常有特性的焦外成像，有那么一点兴趣的话，是不是可以考虑像这样非常特殊的200 mm 的折返镜头？或许可以对于拍摄啊，甚至对于摄影影像风格呢，有更深一层的认识哦。也期待像这样子非常特殊，可是成像让人家印象深刻的另类镜头，能够有多几种选择。或许来一支非常短的折返镜头。我是 Semi Fun，See you later， 拜。